如果有人问我，在中国浩如烟海的古籍里，哪本书最荒诞却又最真实？哪本书看着最没用，却又最让人着迷？我会毫不犹豫地说，答案只有一个，就是《山海经》。提起《山海经》，你第一反应会想到什么？是影视剧里深情的九尾狐，还是游戏里遮天蔽日的巨兽鲲鹏？但我要告诉你，如果你真的翻开《山海经》的原著，会发现事情和你想的完全不一样。在那座青丘山上，九尾狐根本不是什么绝世美女，而是一种会吃人的猛兽。它叫起来的声音像婴儿啼哭一样，特别有迷惑性。而我们熟悉的西王母，在原著里不是雍容华贵的天庭女主人，而是一个长着豹子尾巴、老虎牙齿、披头散发、整天仰天长啸的半人半兽的怪物。没错，真实的《山海经》远比我们现代人改编的影视剧要生猛狂野，也血腥得多。历代的史学家面对这本书都特别头疼，就连写了《史记》的司马迁，看到《山海经》里光怪陆离的记载，都只能无奈地摆摆手说：“至于本纪《山海经》所有怪物，余不敢言之也。”说白了，就是里面的怪兽太离奇了，我实在不敢随便评价。那这本连司马迁都不敢多说的书，到底是本什么书？有人说它是一本上古食谱，因为书里记载的大量异兽，最后都会加一句吃它的肉能治什么病，带它的皮毛能防什么灾。有人说它是一张失落的世界地图，它详细记录了四海八荒的山川走向、矿产资源，甚至有学者拿着它真的在今天的地球上，甚至在美洲大陆找到了对应的地理特征。还有人说它是一本上古巫师的笔记，那些不可思议的神人怪兽其实是上古巫师通灵时看到的画面。但如果让我给它一个定义，我会说，《山海经》是中华文明童年时期的一场大梦。现在请大家闭上眼睛，跟着我一起想象一下，那是几千年前的蛮荒时代，那时候的人类还不是地球的主宰，只是这个大自然里满怀惊恐的观察者。当我们的祖先走出山洞，第一次认真注视这个世界的时候，他们看到了什么？洪水滔天，他们就想象这是水神共工在发怒；大旱千里，他们就觉得是那个叫女魃的怪物路过了人间；太阳东升西落，他们就想像是一只金色的乌鸦背着太阳在天上飞。对于一个像孩子一样的文明来说，世界是未知的，也是可怕的。为了克服这份恐惧，我们的祖先做了一件特别伟大的事，命名，他们给每一座山起名字，给每一条河起名字，给每一种没见过的怪兽画像，记录他们的习性。他们试着用文字和图画去捕捉那个变幻莫测的世界，把它装进竹简里，装进民族的记忆里。《山海经》就是这样一份生存档案。它看着荒诞不经，可每一个字里都藏着中国人最原始的世界观。我们怎么看待自然？不是征服，而是共存。我们怎么看待灾难？不是逃避，而是像精卫填海、夸父逐日那样死磕到底。鲁迅先生在回忆童年的时候，就曾深情地写过自己对《山海经》的渴望。那其实是每个中国孩子对这个神秘世界最初的好奇心。所以今天我们重读《山海经》，
不是为了猎奇，更不是搞封建迷信。我们是在回溯自己的文化基因，透过那些只有一只脚的魁牛，没有头的刑天，长着翅膀的鱼，去看见我们的祖先面对苍茫天地时迸发出的惊人想象力和那股子不屈不挠的生命力。但如果你真的翻开这本书的第一页，大概率会特别失望。为什么？因为没有故事，没有惊天动地的神仙打架，也不是一上来就讲九尾狐，映入你眼帘的全是枯燥重复，像流水账一样的地理坐标。书的开篇是这么写的：南山经之首曰雀山，其首曰招摇之山，临于西海之上，多贵多金玉。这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南方山脉的第一列叫雀山，而雀山的第一座山就是招摇山，它靠在西海边上，山上长满了桂树，还藏着很多金子和玉石。紧接着书里就写，再往东300里是唐庭之山，有什么物产？再往东300里又是什么山产？什么东西？整本书的前半部分全是这样的句子。如果不告诉你书名，你可能会以为自己在看一份上古时期的国土资源普查报告，或者是没有导航的年代，一份文字版的 GPS 数据，但恰恰是这份枯燥的流水账藏着《山海经》最大的谜团。这到底是一张什么样的世界地图啊？今天咱们就先来拼凑这张失落了几千年的拼图。首先，咱们得先搞懂《山海经》的结构。很多人觉得它是一本乱七八糟的书，其实它乱中有序，逻辑特别严密。整本书大概31000多字，分成2大块，一部分叫山经，一部分叫海经。你可以把《山海经》的世界想象成一个巨大的同心圆，或者一个切开的洋葱。最核心的圆心是中央之山，也就是书里的中山经。这部分记载的地方大概就是今天的河南、陕西、山西一带，也就是古人眼里的中原文明的中心。第2层圆环是东西南北4座大山，围着中央的中原分别是南山经、西山经、北山经、东山经。这5部分合在一起就叫五藏山经，简称山经。这部分内容特别写实，全是山川河流、花草树木、金银铜铁。虽然里面也有怪兽，但给人的感觉是这些地方是古人真真切切用双脚走过、丈量过的土地。到了第3层圆环，世界就开始变得魔幻了，这就进入了海经的范围，也就是海内经和海外经。古人觉得陆地是被大海包围的，出了文明的中心，跨过高山就是茫茫大海。到了这里，地理坐标开始模糊，奇奇怪怪的国家和生物开始成批出现，比如大人国、小人国、冠胸国，也就是胸口长了个洞的人，全在这一层。而最外层的圆环，也就是世界的边缘，就是大荒经。大荒这2个字一听就有一种苍凉又遥远的感觉。这里是日月升起和落下的地方，是神灵居住的地方，也是人类认知的极限。到了这里，现实彻底消失，神话完全接管了世界。所以读《山海经》就像一场从中心向边缘的探险。你离中心越近，世界越真实；离中心越远，世界
就越疯狂。这其实就是中国古人最原始的世界观，以我为中心，越远越野蛮。现在咱们把目光拉回到最真实的内核，也就是山经。历代学者研究这部分的时候，都特别震惊，因为这部分内容太实用了，实用到根本不像是一本闲书。书里一共记录了26条山脉，447座山，每一座山作者都极其负责地记录了3样东西：第一，里程，也就是离上一座山有多远；第二，物产，山上长什么草，水里有什么鱼，土里埋着什么矿；第三，异乡有没有吃人的野兽，或是预示灾难的怪鸟。大家可以注意一下，书里对矿产的记录简直到了痴迷的程度。其阳多赤铜，其阴多铁，其阳多金，其阴多玉。哪里有铜，哪里有铁，哪里有玉石，写得清清楚楚。所以现在有一种特别硬核的观点，认为《山海经》的雏形根本不是神话，而是一本资源勘探图，或者说是一本上古部族的流浪生存手册。你想啊，在那个生产力特别落后的年代，一个部族要生存，要迁徙，最重要的是什么？是要知道哪里有盐能活下去，哪里有铜能做兵器，哪里有玉能祭祀神灵，同时还要知道哪里有野兽吃了能治病，哪里有毒草碰了会死人。《山海经》就是这样一本手册。他告诉部族的族长和巫师，往东走300里，那座山很安全，有很多铁矿，我们可以去那里安家，但千万别去西边那座山。那里虽然有金子，但有一种叫土楼的怪兽会吃人。这哪里是神话？这分明是我们的祖先用血泪换来的生存大数据。讲到这里，你可能会问了，既然记载的这么详细，那《山海经》里的这些山能和现在的地图对上号吗？这就是《山海经》最迷人也最让人抓狂的地方。有些山确实能对上，比如《西山经》里写的华山，说它消城而四方，这和我们今天看到的险峻华山几乎一模一样。黄河、渭河的流向，在书里也能找到对应的记录，但还有大量的山脉在中国地图上根本找不到，于是就出现了一个大胆又疯狂的猜想：难道《山海经》记录的不只是中国，而是整个世界？早在上世纪50年代，美国有一位叫亨利·埃特莫茨的女学者就做了一件特别疯狂的事。他们没拿着书在中国地图上找，反而拿着《山海经》里的东山经去比对北美洲的地理环境。他按着书里写的向东走，多少里有一座什么山，流出一条什么河，一步一步在美洲地图上描点。结果你猜怎么着？奇迹发生了。他发现东山经里记录的4条山脉的走向，竟然和北美洲的落基山脉、内华达山脉、卡斯喀特山脉还有海岸山脉惊人的吻合。书里描述的一条河水流向和美国的科罗拉多大峡谷完全一致。书里写的黑曜石矿石在美洲对应的位置恰好就盛产黑曜石，甚至书里描述的一种长着人脸、身体像豹子的怪物，莫茨说那就是美洲特有的美洲狮。莫茨最后在他的书几近褪色的记录里感叹，对于早在4000年前就为白人描绘出美洲地图的中国古代先民，
我们应该再一次低下高傲的头颅。除了美洲说，还有人觉得《山海经》记录过非洲，因为书里写了一种叫邹无的动物，说它长得像老虎，身上有五彩斑斓的条纹，尾巴比身体还长。这听起来是不是特别像我们今天知道的雪豹？甚至有人猜测这是古人对长颈鹿、斑马的误读。当然，我要跟大家说清楚，这些目前都还只是假说，没有确凿的考古证据能证明4000年前的中国人真的组织过这种跨越太平洋的环球旅行。但这些巧合本身就足够震撼了。它至少说明一点，我们祖先的活动范围远比我们想象的要宽广得多。也许在那个没有国界线的年代，真的有一群无名的探险家，穿着草鞋，拿着木杖，一步一步走到了大地的尽头。他们看到了极光的绚烂，看到了大峡谷的深邃，看到了大海的无边无际。他们把这一切刻在石头上，画在兽皮上，一代代传下来，最后就变成了我们手里的这本《山海经》。说回现实，不管《山海经》记录的是美洲、非洲，还是古人想象中的世界，都不影响它的伟大。到这里，咱们已经拆解了《山海经》的地理拼图，它有一个同心圆的结构。从写实的中央山脉到魔幻的大荒边缘，它有一个务实的内核，是先民寻找矿产和食物的生存手册。它还有一个巨大的谜团，记录的山川可能跨越了今天的大洋和大陆。搞懂了这个世界舞台长什么样，接下来就该轮到舞台上的演员登场了。提起《山海经》里的神兽，你脑子里会浮现出什么？是气吞山河的饕餮，还是浑身冒火的麒麟？现代的玄幻小说和游戏，把这些神兽描绘得威风凛凛，仿佛他们生来就是为了接受人类的膜拜，或是和神仙打架的。但如果你把这些滤镜都关掉，回到《山海经》的原著里，会发现一个颠覆认知的事实。在古人眼里，这些神兽只有2个用途，要么是能不能吃，要么是好不好用。真的没开玩笑。如果你仔细读完那3万多字的原文，甚至会产生一种错觉，这哪里是神话故事集页？这分明就是一本上古荒野求生食谱兼草药学大全。咱们先翻开《南山经》的第1页，书里写了一种叫茱萸的草，长得像韭菜，开青色的花。作者记录它不是因为它好看，而是因为食之不及，吃了它就不会饿肚子。紧接着又出现了一种叫迷谷的树，它的花会发光，像黑夜里的灯笼。作者记下它是因为配之不迷，把这种花带在身上，走进再深的森林也不会迷路。你看这种记录方式是不是特别像现在的直播带货？家人们，这款草不仅颜值高，关键是能抗饿。这款花就是天然的 GPS 导航仪。但这还只是植物，动物的功能就更离奇了。在南山经里有一种叫生生的野兽，长得像猴子，但是长着白色的耳朵，既能像人一样直立行走，也能趴在地上爬行。听起来是不是特别像现在的猩猩？但古人关注的是什么呢？书里写了食之善走，意思就是吃了它的肉，你就能跑得飞快，直接变成飞毛腿。再比如北山经里有一种叫河罗鱼的生物，
长着一个脑袋，却有10个身子，叫起来的声音像狗叫。这东西看着挺吓人吧？但古人说食之以痈，意思是吃了它能治身上的臃肿疮毒。还有我们最熟悉的九尾狐，大家先别急着带入《封神演义》里的苏妲己。在《山海经》最早的记录里，九尾狐住在青丘山，长得像狐狸，有9条尾巴，声音像婴儿啼哭。这时候作者那句经典的话又来了，食者不蛊，意思是吃了它的肉就不会被妖邪之气迷惑，还能辟邪。可能有人会问，古人为什么这么执着于吃？这背后其实藏着深深的生存焦虑。我们现在读《山海经》，觉得浪漫，是因为我们坐在空调房里不愁吃穿。但对于4000年前的先民来说，世界是极度危险的。森林里有瘴气，出门会迷路，打猎会被野兽咬伤，甚至随时可能饿死。在这种极端环境里，他们迫切需要一种超能力来武装自己。他们相信吃什么补什么，也就是顺势巫术，生生跑得快。所以我吃了它，我也能跑得快。九尾狐能迷惑人，所以我吃了它，我就能对迷惑免疫。所以这根本不只是一份食谱，这是古人试着通过吞噬大自然的力量来战胜大自然的一种尝试。他们在用自己的牙齿向这个残酷的世界宣战。除了吃神兽，在《山海经》里还有第2个重要功能。预警。在那个没有气象卫星、没有地震局的年代，古人怎么知道洪水要来了，战争要爆发了？他们靠的就是观察动物。在古人的世界观里，万物有灵，那些长相怪异的野兽往往是上天派下来的信使。在《南山经》里有一种野兽叫长幼，长得像猴子，但是有4只耳朵，叫起来的声音像人在呻吟。书里写了4个字，见则郡县大水。这4个字听着就让人毛骨悚然，意思就是只要这个东西一出现，当地就会发大洪水。你可以想象一下，当古人在河边看到一只4只耳朵的怪猴子，那种全村恐慌、举家逃难的场景。在西山经的小次山上，有一种野兽叫朱雁，长得像猿猴，头是白色的，脚是红色的。这个配色视觉冲击力特别强，白头代表苍老和死亡，红脚代表鲜血。它的预兆是见则大兵，只要它一出现，天下就会爆发大规模的战争。还有一种叫肥夷的怪蛇，长着2个身子，6只脚。书里说它见则天下大旱，它一出来，庄稼就会枯死，河流就会断流。这些记载看着很迷信，但如果我们用现代科学的眼光去看，会发现这里面其实藏着动物的异常行为。大地震或者洪水来临前，动物往往比人类更先感知到地磁或者气压的变化，会出现反常的躁动，比如集体搬家不停长啸。古人不懂地质学，他们只看到了怪兽出现和灾难发生这2个前后关联的现象，于是就留下了这些神兽预警的记录。讲完了吃和用，最后咱们来深度拆解几个《山海经》里的顶流神兽，你会发现他们的真实面目和你想的完全不一样。第一个，帝江，也就是混沌之神。在西山经的天山上住着一位神，
叫帝江。他的长相特别奇特，书里写状如黄囊，赤如丹火，六足四翼，混沌无面目，适时歌舞。咱们来想象一下这个形象，它像一个黄色的布口袋，红得像一团火，长着6只脚，4个翅膀。最关键的是，它没有脸，没有眼睛、鼻子、嘴巴，整个人混混沌沌的，但他却懂得歌舞，这个形象真的太震撼了。后来的庄子把它称为混沌，它象征的就是宇宙形成之前那种模糊、浑浊、没有任何分界线的状态。没有五官就意味着没有是非，没有好坏，没有看见和听见，是一种绝对的原始力量。它虽然没有脸，却懂得歌舞，这代表的是生命最初的律动。这哪里是怪兽？这分明是古人对宇宙大爆炸之前那一刻的哲学思考。第二个，魁音乐之魂。在东海的流波山上，有一种神兽叫魁，它长得像牛，身体是苍灰色的，但是只有1只脚。它每次进出水里，一定会伴随着狂风暴雨，身上会闪着像日月一样的光芒，叫起来的声音像打雷一样。传说皇帝在这个地方抓住了魁，做了一件事，他剥了魁的皮，做成了一面巨大的鼓，又用雷兽的骨头做成了鼓槌。这面鼓一敲，声音能传到500里之外，威震天下。皇帝就用它来震慑天下的敌人。这个故事特别有意思。魁只有1只脚，象征着独一无二，它的声音像雷，皮做成了鼓，这其实就是把自然界的雷声转化成了人类社会的军威。在后来的青铜器上，我们经常能看到一种夔龙纹，就是从这只神兽演变来的。它代表了权力和威严，也代表了人类对雷电力量的掌控。好了，咱们把视线从这些光怪陆离的神兽身上收回来。到这里，我们看到了一个完全不一样的山海经世界。这里没有温情脉脉的宠物，只有残酷的生存法则。那些吃了能治病、能跑得快的记录，是先民在恶劣环境里想要通过吃来获取力量的渴望。那些预示洪水战争的怪兽，是先民面对不可预测的灾难时总结出的经验和恐惧。像帝江夔这样的神兽，早就不是简单的动物，而是成了宇宙混沌雷电力量的象征符号。所以下一次，当你在游戏里看到一只神兽的时候，不妨想一想，在4000年前，我们的祖先第一次在丛林深处看到它的时候，心里想的可能不是它好酷，而是这东西能不能吃，它会不会吃我，我要是吃了它，是不是就再也不怕这个黑漆漆的夜晚了？这就是《山海经》里的神兽，它们丑陋凶猛，却又充满了最原始的生命力。但是只有野兽的世界是不完整的。在那个蛮荒的舞台上，终于人要登场了。而且登场的不是普通人，是一群敢和太阳赛跑、敢填平大海的悲剧英雄。在故事开始之前，我想请大家回想一下我们熟悉的西方神话，比如古希腊神话。在那个世界里，神是什么样子的？宙斯忙着谈恋爱、搞外遇，赫拉忙着嫉妒报复，众神在奥林匹斯山上喝着美酒，为了一个金苹果争风吃醋，甚至引发了特洛伊战争。
希腊的神更像是拥有超能力的巨人，他们任性逍遥，浑身都是人性的弱点。但当你翻开中国的《山海经》，会发现这里的神完全是另一个画风。中国的神好像从来就没有逍遥过，他们总是很忙、很累、很苦。有的在治水，把腿上的毛都磨光了；有的在补天，把自己都炼化了；有的在逐日，最后渴死在路上；有的被砍了头，还要站起来继续战斗。如果说西方神话的主题是命运与欲望，那中国神话的主题只有一个：抗争与牺牲。这是一种独属于我们的悲剧英雄主义。今天咱们就来解读《山海经》里最著名的3位悲剧英雄，看看为什么直到几千年后的今天，我们的骨子里依然流淌着他们的血液。第一个登场的是夸父。很多人小时候读这个故事，会觉得夸父有点傻。太阳东升西落是自然规律，你追它干什么？这不是自不量力吗？但如果你回到海外北京的原文里，会读出一种让人窒息的孤独感。原文只有6个字：夸父与日，逐走入日。这6个字画面感太强了。一个巨人在无边无际的大地上狂奔，他的目标不是追上太阳的影子，而是入日。他要追到太阳落下的地方，要抓住那最后一抹光明。他为什么要这么做？有人说，这其实是一场部族的大迁徙，那是冰河时期的尾声。严寒逼迫着人类寻找热源夸父作为部族的首领，带着族人向着太阳落山的方向，也就是西方，也可能是隐喻温暖的南方，一路狂奔。这是一场在这个星球上最早的求生马拉松。故事的高潮来了，可欲得饮，饮于何位？何位不足，北饮大泽。他跑得太快了，体内的水分被烈日彻底蒸干。他趴在黄河边，一口气喝干了黄河的水，又趴在渭河边，喝干了渭河的水。2条大河的水竟然都解不了他的渴。他又转身向北，想去喝那片纵横千里的大泽里的水，但悲剧还是发生了。魏志道渴而死。就在去往大泽的路上，在这个巨人马上就要触碰到希望的前一秒，他倒下了，渴死在了半路上。他是一个彻头彻尾的失败者吗？不是的。故事最动人的地方在最后一句，弃其杖，化为邓林。夸父倒下了，但他手里那根木杖，那根支撑了他一生，陪伴他追逐光明的武器，在他死后掉在了这片荒凉的土地上。木杖落地生根，吸饱了夸父的血肉，瞬间长成了一片邓林。邓林是什么？其实就是我们说的桃林。这片桃林绵延千里，春天开满鲜花，秋天结满果实。为什么是桃林？因为他要给后来的逐日者解渴，要让后来的人不再重蹈他的覆辙。你看，这就是中国神话的浪漫。哪怕我死了，我的尸骨也要化作路标，化作果实，去滋养那些继续前行的人。夸父输给了太阳，但他赢了时间。如果说夸父代表了男性的阳刚与悲壮，那接下来的精卫代表的就是女性的坚韧与决绝。在北山经的发鸠山上住着一只奇怪的鸟，它长得像乌鸦，头上有花纹，嘴巴是白色的，
脚是红色的。它整天发出精卫精卫的叫声，就像在喊自己的名字。它本来不是鸟，她是炎帝的小女儿，名字叫女娃，是一位身份高贵的公主。有一天，女娃去东海游玩，突然狂风大作，滔天的海浪吞噬了她小小的身躯，她溺水而死。按照常理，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不过是一场意外，一场悲剧。但中国神话的逻辑从来都不是顺从，而是不服。女娃死后，她的灵魂不肯散去，化作了一只小鸟。她要做什么？她恨这片大海，恨这夺走了她年轻生命的大自然的暴力。于是她做了一个让天地都动容的决定：我要填平这片大海，常衔西山之木石，以应于东海。请大家想象一下这个画面，一边是浩瀚无垠、波涛汹涌的东海，一边是一只微不足道的小鸟，它嘴里衔着一根小树枝，或者一颗小石子儿，从西山飞到东海。把石子儿扔下去，扑通一声，小石子儿瞬间消失在巨浪里，连个水花都没溅起来。海浪嘲笑他：你就算干上100万年，也休想填平我。但鲸为什么都没说，它只是飞回去，再衔一颗石子儿，再扔下去。日复一日，年复一年，从来没有停下过。这就是我们常说的知其不可而为之。鲸为填海，填的从来都不只是物理意义上的海，它是想填平人类面对灾难时那份深入骨髓的无力感。这种精神后来就刻进了中国人的文化基因里。哪怕面对再大的困难，哪怕是愚公移山，哪怕是14年抗战，只要还没死，就要衔石填海，就要挖山不止。这种死磕到底的精神比胜利本身更让人震撼。最后我们要讲的是一位真正的战神刑天。在海外西经里记载了一场惊天地泣鬼神的战斗。刑天是炎帝的大臣，当炎帝被皇帝打败之后，刑天不服气，他拿着斧头和盾牌，独自一人杀上天庭，在长阳山这个地方挑战当时天下无敌的皇帝。这场战斗打得极其惨烈，最终皇帝技高一筹，挥剑斩下了刑天的头颅。那颗巨大的头颅滚落到了长阳山脚下，皇帝怕他复活，甚至劈开了长阳山，把刑天的头永远埋进了山底。战斗结束了吗？在任何一个神话体系里，头被砍了，战斗就该结束了。但在《山海经》里，最恐怖也最壮烈的一幕发生了。乃以乳为目，以鳍为口，操干戚以舞。失去了头的刑天没有倒下，他摸索着从地上站了起来。因为没有头，他就把自己的2个乳头当成眼睛，死死地瞪着天空，把自己的肚脐当成嘴巴，发出震耳欲聋的咆哮。他的双手依然紧紧握着斧头和盾牌，对着虚空，对着看不见的敌人继续挥舞，继续战斗，一刻都没有停下。这一幕让后来的大诗人陶渊明读得热泪盈眶，写下了那句千古绝唱：刑天舞干戚，猛志故常在。刑天在跟谁打？他的头都没了，连敌人都看不见了。其实他不是在跟皇帝打，他是在跟失败打，跟命运打。哪怕我已经注定失败，
哪怕我的肉体已经残缺，但我的意志，那股不服输的猛志，永远都在，永远都在战斗的姿态里。这就是中国最早的亮剑精神。它告诉我们，肉体的消亡从来都不是终点，意志的屈服才是真正的死亡。当我们读完这3个故事，再回过头来看《山海经》，就会明白为什么这本书是中国人的童年之梦。这个梦里不仅有吃人的怪兽，更有顶天立地的英雄。夸父告诉我们，哪怕倒在追寻光明的路上，也要化作桃林造福后人，这是牺牲。精卫告诉我们，哪怕力量微小如尘埃，也要敢于向大海宣战，这是坚韧。刑天告诉我们，哪怕失去了头颅，也要站起来继续挥舞盾牌，这是不屈。西方神话里的英雄往往靠的是神力，是神的私生子，而中国神话里的英雄靠的从来都是骨气。这种骨气穿越了4000年的时光，流淌在后来每一个中国人的身上。无论是大禹治水3过家门而不入，还是岳飞精忠报国，甚至是现代航天人说的可上9天揽月，这种精神内核都源于这本薄薄的《山海经》。听完了英雄的悲歌，我们不禁要问，这些惊天动地的神话到底是谁写下来的？那个写下刑天舞干戚的人，当时是怀着怎样的心情？书里提到的昆仑山天梯真的存在吗？翻遍整本《山海经》，你找不到作者的名字，它就像一个巨大的身世之谜。在古代，如果一本书太厉害，大家就会把作者安在圣人的头上。所以最早的传说里，大家都觉得这本书的作者是治水的大禹，逻辑也很通顺。大禹为了治水，走遍了天下的名山大川，只有他才有机会见到这么多奇怪的野兽和国家。相传大禹治水成功之后，铸造了9个巨大的青铜鼎，也就是九鼎。他把自己在路上见到的所有怪物都刻在了九鼎上，让老百姓能识别他们，以此躲避灾祸。后来九鼎失踪了，但上面的图案被人记录了下来，就变成了《山海经》。这个说法很浪漫，但在现代学者看来，终究只是个传说。经过无数专家的考证，我们慢慢逼近了真相。今天咱们就来揭开这个千古谜题，这本无字天书的背后，到底藏着一群什么样的人？现在学术界比较公认的看法是，《山海经》不是一个人写的，甚至不是一个时代写的，它是一部层类的造成的书。就像现在的维基百科，经过了战国、秦汉好几个朝代，无数人不断的添加、修改、整理，最后才成了我们今天看到的样子。但最早写下这些核心内容的人到底是什么职业？答案可能会让你大吃一惊。他们既不是地理学家，也不是小说家，而是一群巫师。这里要跟大家说清楚，上古时期的巫不是后来那些装神弄鬼的骗子。在那个年代，巫是部落里的最高知识分子，他们是医生，是史官，是通灵者，也是唯一掌握了文字的人。鲁迅先生就曾经一针见血地指出，《山海经》盖古之巫书也，证据太多了。大家回想一下我们之前提到的那些怪兽，很多怪兽的造型都是操蛇，
手里抓着蛇，见蛇脚下踩着蛇，或者耳蛇，耳朵上挂着蛇。比如大荒北经里的于强就是耳两青蛇，剑两赤蛇。为什么总是蛇？在人类学里，蛇是通灵的象征，是连接地下世界和人间的中介。在上古的岩画和出土文物里，手里抓着蛇，正是大巫师做法时的标准造型。所以一个大胆的推测就浮出水面了。山海经里的那些神人怪兽，可能根本不是生物学意义上的动物，而是巫师在通灵仪式上戴的面具，或是穿的法衣。当巫师戴上鸟的羽毛，他就是羽民国的人；当他戴上老虎的面具，他就是西王母。甚至书里那些不可思议的场景，比如人长着翅膀飞天，可能是巫师服用了致幻的草药之后，在迷狂的状态里产生的幻觉记录。这也就解释了为什么书里的世界那么荒诞，却又描述的那么逼真。如果是巫师写的，那他们为什么要写这本书？这就触及到了《山海经》里隐藏的终极秘密——昆仑山与天梯。在《山海经》里有一座山，出现的频率极高，地位也极高，那就是昆仑虚，也就是昆仑山。它不是我们今天地理上的昆仑山脉，而是古人心里的宇宙中心。书里记载，昆仑山是地之下都，也就是天地在人间的办事处。更重要的是，昆仑山是通往天庭的阶梯。这里藏着一段中国神话史上的大事件，叫绝地天通。相传在更早的荒古时代，天和地是相通的，神可以随便来到人间，人尤其是巫师也可以顺着神山，比如昆仑山爬到天上去。那是一个人神杂糅的时代，但这样的日子久了，就出了乱子。人不再敬畏神，神也随意干涉人间的事。于是到了颛顼帝的时代，他下了一道命令，断绝天和地之间的通路。他派了2位神，一位叫重托着天奋力往上举，一位叫离岸着地使劲往下压。从此天梯断了，人再也上不去，天神也很少再下来人间。而《山海经》就是对那个天路断绝之前的世界最后的回忆。在书里，我们依然能看到那些残留的天梯，比如剑木。在《海内南经》里有一种叫剑木的树，百仞无枝，直插云霄。它就是众神上下天庭的电梯，是巫师们往来天地之间的通道。所以它从来都不只是一本地理书，它是一本诗乐园。它记录了人类童年时期那个还能和神灵直接对话，还能自由穿梭于天地之间的黄金时代。巫师们把这些记录下来，是对那个已经逝去的时代无限的眷恋。讲到这里，我们不得不感叹这本书的命运。按理说，这样一本充满了怪力乱神的书，在儒家思想统治的中国，早就该被禁毁了。孔子说：“子不语怪力乱神。”正统的文人从来都看不起他。他能流传到今天，真的要感谢历代的几个知音。汉代的刘向、刘歆父子，是他们从皇宫的仓库里翻出了这些发霉的竹简，做了第一次系统的整理和校对。没有他们，就没有今天我们看到的《山海经》。东晋的郭璞是风水学的鼻祖，也是《山海经》最著名的注释者。他看懂了书里的巫术密码，为他写下了最精彩的注解。正是因为这些人的保护，这本来自上古巫师的秘密笔记才没有消失在历史的烟尘里。
让我们在4000年后的今天依然能窥见祖先那个狂野又神秘的梦境。到这里，我们像侦探一样爆开了《山海经》的层层迷雾。关于作者，他不是大禹一个人的作品，而是战国到汉代无数无名氏的接力创作。关于身份，他的核心创作者是上古的巫师。书里的怪兽和异象往往是巫术仪式和通灵体验的记录。关于秘密，他记录了一个绝地天通之前的世界，那是一个人神共存、天梯尚在的奇幻时代。现在，我们已经把这本书的地理、怪兽、神话、作者都拆解完了。你可能会问，听了这么多，除了增加一点谈资，这本书对我们现代人到底有什么用？为什么说它是中国人的想象力原点？在最后的时间里，我们走出历史的迷雾，回到当下。我想告诉大家，如果没有《山海经》，中国人的文化基因会缺失最重要的一块拼图。首先，它是历代文人的灵感加油。站在中国古代，正统的读书人读的是四书五经，讲究的是微言大义、治国平天下。那些书太严肃，太累了。当这些文人想透口气，想做个梦的时候，他们就会偷偷翻开《山海经》。最著名的铁粉就是东晋的大诗人陶渊明。你印象里的陶渊明是不是那个采菊东篱下，悠然见南山的隐士？但他还有另一面，他专门写了一组诗，这叫读《山海经》。诗里写泛览周王传，流观山海图，俯仰中宇宙，不乐复何如。我们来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初夏的时节，微风不燥，陶渊明坐在院子里，倒上一杯浊酒，手边摊开画满了怪兽的《山海经》。他一边看着刑天舞干戚，一边看着精卫填海，心里满是畅快。他说，我只看一眼这图画，就仿佛游遍了整个宇宙。如果我不看这本书，人生还有什么乐趣呢？除了陶渊明、李白那种梦游天老、吟留别的狂野想象力，屈原在《天问》里对宇宙的终极发问，背后都有《山海经》的影子。到了明清小说的时代，它更是成了文人的素材库。《西游记》里孙悟空从石头里蹦出来的设定，在《山海经》里早有原型。火焰山、女儿国都能在书里找到对应的踪迹。《镜花缘》这本书啊，简直就是《山海经》的同人本。作者李汝珍把书里的君子国、大人国、两面国直接搬进了小说里，借着游历的名义讽刺当时的社会。《聊斋志异》里蒲松龄笔下的那些花妖狐媚，其实都是《山海经》里万物有灵思想的延续。可以说，《山海经》确立了中国神话文学的底层逻辑。后世所有的妖魔鬼怪都要喊他一声祖师爷。我们把时间拉回到21世纪，在这个数字时代，山海经过气了吗？完全没有。相反，它迎来了第二次生命。你想一想，这几年最火的国漫电影和游戏，大鱼海棠里那条飞在天上的巨大红色大鱼，名字叫鲲。原文就出自庄子引用的《山海经》概念。北冥有鱼，其名为鲲。鲲之大，不知其几千里也。电影里的女主角春掌管海棠花的生长，也源于《山海经》里上古有大春者的记载。哪吒之魔童降世里，看守哪吒的2只结界兽，造型憨态可掬。它们的原型就是《山海经》里的神兽漫威。
电影上戏里那只没有脸、长着翅膀、毛茸茸的萌物。全世界的观众都疯了，问这是什么？只有中国观众会心一笑，那不就是我们之前讲的帝江混沌吗？再看现在的游戏产业，无论是王者荣耀里的英雄皮肤，还是大火的3A 大作黑神话悟空，只要设计师想设计一个让中国人一眼就能产生共鸣的怪物，他们一定会去翻《山海经》九尾狐、饕餮、穷奇、烛龙，这些名字早就不只是文字了，他们成了中国流行文化里的超级 IP。这就好比西方的魔幻题材永远绕不开《指环王》和《龙与地下城》，而东方的玄幻题材永远绕不开《山海经》，它就是我们的元宇宙。最后，我想跟大家聊聊它对我们每一个普通人的影响。《山海经》最伟大的地方，从来都不是它给后世提供了多少素材，而在于它塑造了我们的世界观。如果你去读西方的神话和探险故事，比如《奥德赛》，他们往往强调的是征服英雄去到一个地方，杀死了怪物，占领了土地。但你读《山海经》会发现一种完全不同的态度：记录与共存。古人看到一座山，先记下它的名字，再记下哪里有玉，哪里有草药，哪里有怪兽，哪怕那个怪兽很可怕，古人也从来没说过要去杀光它们，而是会想我要怎么利用它，怎么避开它。这是一种天人合一的思维，它告诉我们，人类只是大自然的一部分，而不是大自然的主宰。同时，它也给了我们一种悲剧的英雄气。就像我们之前讲的，夸父逐日，精卫填海，刑天舞干戚，这些故事一代代传下来，早就变成了中国人的精神钙质。当我们面对洪水、地震、疫情这些巨大的灾难时，为什么中国人总能爆发出惊人的凝聚力和牺牲精神？因为在我们的文化基因里，早在4000年前就已经写下了知其不可而为之的誓言。好了，到这里我们就要和《山海经》说再见了。很多人问我，为什么要花整整5讲的篇幅带大家读这本闲书？因为在这个科技高度发达，地图导航能精确到每1米的时代，我们弄丢了一样东西，对未知的好奇。世界变得越来越清晰，也变得越来越无趣。我们很少再仰望星空，很少再去想象山的那边到底有什么。而重读《山海经》，就是为了帮我们找回那份童年的好奇心。它提醒我们，在钢筋水泥之外，在数据算法之外，曾经有一个世界，那里万物有灵，那里山川壮丽，那里的人类渺小，却又无比伟大。所以我真诚地建议大家，听完这个系列之后，去买一本《山海经》，哪怕只看看里面的画也好，把它放在床头。当你在现代社会里感到疲惫的时候，就翻开它，去那个有九尾狐、有单脚魁牛、有无头刑天的世界里，做一场从远古吹来的梦。这就是《山海经》给我们最好的礼物。谢谢大家的聆听，我们在下一本好书中再见。